还有安南号按照50年一遇台风工况设计，攻克超大型法兰及大厚板异种钢焊接、高空高精度总装集成、深海大尺寸锚装细薄等系列难题，完整掌握大灶瓦浮式风电设计、建造、细薄等成套核心技术，关键结构尺寸精度小于2毫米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播周玉琴。很多的朋友告诉我们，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帮助了睡眠品质。原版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它添加有超级食物羽衣甘蓝，健康再加分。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们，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一款晚安加强版，绝对是更有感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而且要记得输入推荐代码，有额外的折扣优惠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基础版、晚安加强版，新包装改版，内容不变，抽取更方便。要吃就吃最好的。